Hello， 宝宝们，更完这一款，我们十月份再见喽。食指是冰灰紫一号色，然后再利用浮胶沾一点金箔，再刷一点光疗，粘上超级漂亮的星陨欧泊粉。照灯后刷光疗包裹，再次固化。擦掉浮胶，用拉丝胶拉点线条，拉好固化，在线条交接位置粘上一颗透明金石，给金石包边，然后封层。中指用纹理胶先搞出一点凹凸不平的纹理，用笔稍微调整一下，然后局部刷光疗，粘上幻彩小气泡和立体针。珍珠穿插搭配，大小错落，把它们分布开。忘记了，我还粘了几颗金色小钢珠。摆好位置之后，先照灯固化，再给它们上加固，然后封层。无名指先用月光白二号刷个底色，再用冰灰紫在上下对角位置上色，边缘用光疗笔过渡自然。固化后擦掉浮胶，贴上贴纸按压平整，再取幻影胶三号刷在局部位置，让它有一个人鱼色的偏光效果，再叠色一点高光粉，它的效果就是这个样子的。在贴纸边缘粘上蝴蝶和大小珍珠，固化给它们上加固，再封层。小拇指底色刷的是月光白一号，这个要比二号要透一点，还是局部刷冰灰紫一号号叠加星陨欧泊粉，这个粉超级鲜，光泽也好看，闪闪亮亮的。大拇指嘛就不掩饰了，也是贴了贴纸，周围搞了一点纹理胶，然后粘了饰品。